Hello everyone, Grace here. 欢迎来到格瑞斯试衣间。我今天要来录一个番外篇。我通常不会讲自己的事情，但是这周影片其实我已经有录制，我还没有完全编辑好，因为我家里发生了一些小事件吧。好，这个主题叫做我的室友有点臭。对，这个事情应该算是我住在这个地方来的时候，刚好是我室友他是美国人，然后他女朋友搬来，应该算是老婆，因为他们公证结婚，然后他刚搬来住，就是很无预警的搬过来住。之后那女生算是亚洲人，但是不是讲中文的亚洲人，所以他在每个人其实在这边租房子嘛，大家生活习惯都会互相，所以除了自己的房间，你自己想干嘛就干嘛，但是如果是公共空间，我们都尽量保持不要有太多不同的你自己身上，就是你习惯把它放在公共空间中。然后因为女生她男生是不煮饭的，但是女生很喜欢煮饭，然后其实我不会排斥食物的味道，然后女生都会喜欢吃香料味很重的，她喜欢吃越南泰国啊那种咖喱啊，或是佛啊，或是就是她做的东西一定都会加很多香料，就那香料味会很重。老实说我不会排斥，但是后来我发现她对味道这个东西似乎没有这种敏感，然后我没有很有洁癖，但是我发现我比较没办法去适应那个味道。我要举例来说好了，如果每次煮饭之后，通常因为我们美国的那个厨房不是有那种抽油烟机，它是那种假的，看起来好像是有风，但其实是完全是没有作用，所以你一定是要开窗户，你要尽量有对流。那如果美国他们人其实他们自己做的东西，他们是比较不会有那些很新香料的味道，因为他们会烤啊煎啊什么的，他们的味道比较没有像亚洲人那么重，所以他们味道不会像亚洲人做饭会比较多油盐。但是我室友他的老婆就是煮饭味道都会很浓，其实蛮香的，但是问题是他都不开窗户，他没有那个习惯要开窗户，他好像知道他觉得味道好像是不会怎样。后来我才发现他在原本他住的地方是半地下室，如果大家有住过美国你就知道那种半地下室是它窗户只有天窗，所以他们厨房跟房间都是在地下室，是比较完全是空气完全不流通那种，所以他可能已经习惯像那种模式的味道，但是问题是我可能不习惯，加上我现在的敏感味觉比较敏感，所以我可以发现他每次煮完每一天煮的都不一样，每一天煮的味道都很浓，然后他都不开窗，所以我都会在早上大家出门的时候我都会开我自己房间的门，开一个缝跟我房间的窗户跟客厅的窗户去对流，因为我觉得至少这个环境是大家舒服的。那结果我后来因为暑假的时候就算了，但是到冬天的时候，因为这边真的蛮冷的，冬天的时候大家就更不愿意会开窗，所以那味道会越来越浓，就是你星期一煮的，星期二煮，星期三、星期四、星期五、星期六，然后又加上暖气加热下去，那个Oh my god， 那个味道实在是浓到你无法想象。所以这个情形我大概忍了3-4个月，因为我觉得要好好沟通，所以我都会尽量开通风，然后我会把我有买那种水养巾加精油的放在客厅，就是让大家都舒服。但是我觉得我这样做好像似乎没有太直接的让他们了解到，所以我不想要在背后说，所以我就当面跟他我室友跟他老婆两个去沟通，我就很不好意思说，老实说讲这个真的让我很不知道该怎么开口，我会很不好意思跟你们这样子说，因为味道这个东西是很私密的，你这样好像是在嫌人家臭，但是你已经尽力了，因为我老实说我也尽力了很久。然后就后来从那次之后，男生就是觉得跟我说叫我私底下再跟他讲，因为他觉得这种事情千万不要再当面讲，因为女生会觉得是很直接是在讲他。但是我不是特别要讲谁，我只是说其实大家互相嘛，你把窗户打开就好。但是从那次之后他就是都会摆臭脸，原本还可以好好聊天，都摆臭脸，然后都一直摔东西，而且他知道他味道很重，他会故意不开窗户，他就是故意就是一直到好几天，而且我还努力的示好，然后他就是完全就是故意，就是他就是老娘就是不爽，然后我就会觉得说，是我公公有问题吗？但是我觉得好像不是，是因为我已经很
我什么该做的做，然后我也好好去跟他讲，然后我也去试好，然后我都特别互相的清理，就跟我不会特别去针对，就是我是怎么做的，我就是用相同的方式跟他们比照。到最后前天星期四星期五，然后他就是几乎就是一整个礼拜都是不开窗，就煮很浓的，然后就会每次看到我们都会打招呼嘛，他就会完全摆那种脸色，而且他是就是 get siding， 然后一直摔东西，摔门开门，摔门开门，摔门开房间门，开大门开厕所，一摔开摔，然后盘子摔，就是弄到我后来昨天早上后来我真的爆炸，我就有点不爽，我就跟他男朋友跟他老公这样好好跟他们去讲沟通，但是女生他老婆的意思就是觉得说他就是他完全没有要理你，他就完全没办法好好跟你沟通，他也不想跟你沟通，因为他觉得那是你家的事情，他也不 care。就是像这样子这么冗长的 situation 闹到我这个周末，就是哦，跟他讲的头真有点痛，因为我已经好好跟他讲，但是那时候我在跟他们讲的时候，我可以感觉出来男生对方的那个老公完全不想处理，男生其实遇到事情他就会逃避，他就会觉得说那是你女生的事情，他就不想逃避，他就不想去管。但是问题是，其实最重要的重点啊，我那时候在跟他们在讲好好沟通的时候，我脑中就浮现出一个画面，就是罗素克洛他有一部电影是在讲说他是船长，他们是东印度国家吗？我有点忘记名字了。他们都会去搭船到各地去进货去行经商嘛，所以他在他的那公司下面也有一个算是船务吗？他是白人，所以他位阶是比较高的，所以他要去管整个船上不同的水手跟其他的底下的人员，所以因为以前他们阶级制度很严，所以他当那个白人那个广好讲他叫他总务好了，他想要好好跟融入这个船舱所有的人的时候，他用很好的态度去跟他们沟通，但是船舱人不把他当一回事。等到最后，他没有一个老水手就跟那个白人小哥讲，就是总务讲说，你一定要把他们 you have to treat them like shit。Then they will respect to you， 就是你一定要把他们当屎一样看待，他们才会尊重你。就是他们的想法已经思考模式已经变成这样子。如果你对他们太好，他完全不会搭理你。一定要对他们很糟、很拧，就是他们才会尊重你跟互相往来。然后让我有点觉得说，我好像我真的需要这样去对他吗？他才会去知道说他要互相尊重，因为我后来发现我要跟那个女生好好沟通，她完全不想要理你，她就是你没办法去想象说怎么会有人这样完全不鸟你，就是你是已经大家都是成年人在好好沟通，而且不是在指责的方式的时候，让我会觉得很 sad， 因为我觉得说她已经因为她的模式已经是她一定要别人，因为她是那种她的老公是美国人，但是她是那种偷渡来美国工作的亚洲人，然后她已经偷渡来十几年，她都是做黑工在这边工作，所以她生活很辛苦，她也蛮努力，后来她嫁给她老公，所以她可以得到绿卡，得到合法身份，所以我在想说会不会是她很多东西她的阶级意识其实她自卑感太强，所以你只要讲到任何一点她会觉得是太针对性的是讲她，所以她就一直很用不同非常不尊重的人的方式去回应，所以我这周就是都在搞这出，搞到我头胀到，就是我想说我已经好好沟通怎么会这样子，后来我才觉得说脑中就突然闪到那个电影的画面，我突然想说原来我跟他沟通我要对他像死一样，我要非常不尊重，非常不鸟他，非常不屑他，他才可以慢慢去学会的应对，所以这个地方让我觉得有点纠结。那后来今天的时候，今天早上出门，因为我一直没办法好好做事，因为我真的觉得他每天从晚上吵，一直摔，一直摔，一直摔，然后他老公也不想管，我跟他沟通，他也可能似乎也不想要去管这件事情，所以让我有一点想说，之前明住好好，怎么会突然变这样？一直摔，一直摔，一直摔啊，摔东西，摔东到哪摔什么？然后我买的那些我们自己买那种厨具的东西，他就摔，一直摔，一直摔，然后。因为你不会特别想要去跟人家交恶，因为这个地方是要好好的住，所以后来我真的受不了，就是我后来到客厅去做事，他在客厅收他的垃圾，因为他东西很多杂物，然后我就故意，因为他一直摔嘛，我就把我房间门打开，音响我就用我的那个 iPad 远端操控开到最大声，就这样
开电影这样砰炮轰他，然后他就气到他就把房间门关起来，默默就是一直很生气跟他老公吵，老公也不理他，然后他就默默的把东西收好就出门了。我想跟大家讲分享就是这一点，是说我平常不太讲我自己的私事，这是我遇到的，我第一次遇到，我觉得有点让我还蛮特别的，怎么会有这样的事情发生？而且那个讯息马上就进来说，啊，我可以感觉到他真正在意的点是什么？他在意点其实不是说，好像是我在嫌他臭，并不是，他在意的点是因为他的身份跟他的老公的相处模式，因为他们之间的一些模式让他自信非常不够，而且他非常没有安全感，然后他很努力做一些，然后又觉得他的身份地位很低，所以他只要讲了一点点稍微是好像是有指责到他，其实根本不是在讲他，他就觉得他好像被抨击，所以他就会抓狂。就是大家可以好好的醒思，我的影片还是会在这几天之内剪出来，只是我想跟大家分享说我现在遭遇到的事情，今天就先到此为止，那就先这样啦，拜拜。